吴尊对于一对儿女相当疼爱。三摄自吴尊微博。娱乐频道综合报道，男星吴尊过去演过多部偶像剧，美男子形象受到粉丝喜爱。近期他带着女儿 Nayi 与儿子 Max 参加节目《爸爸去哪儿五》，三人的互动大受观众欢迎。日前有人翻出吴尊几年前上节目的片段，与家人之间的情谊令人动容。吴尊透露老婆曾流产，截取自 YouTube。吴尊几年前录制节目《鲁豫有约》，在节目中大谈他当爸爸后的心路历程。在他还没公开已婚身份时，不能在公开场合与老婆和孩子有太多的互动，但公开后他能光明正大的在路上抱女儿，让他感到很幸福。他也在节目中透露，其实在 Max 之前老婆曾怀过一次孕，却在两个月时不幸流产。吴尊眼眶泛泪的说，当时他因工作无法陪在老婆身旁，让他感到相当心痛。过去吴尊曾希望有五六个孩子，但后来转念觉得两三个刚刚好，能够给他们更仔细的照顾。吴尊老婆送他亲笔信，截取自 YouTube。吴尊老婆也准备了一封亲笔信送给他，信中提到，虽然与吴尊都为家庭做了不少牺牲，但老婆与身边的人都对他真诚以及对生活热爱的态度感到骄傲。老婆也说，吴尊虽然无法时常陪在儿女身边，只能靠照片排解思念，但希望他知道不论他身在何处，都会有如此可爱的天使陪伴着他。真情告白让吴尊再次红了眼眶。吴尊部分约从16:42开始，影片截取自 YouTube， 如遭删除请见谅。